香港小姐竞选记者会呢日举行，公布15位晋级佳丽，包括网民票选最喜爱嘅10强佳丽，有廖慧仪、陈贞仪、麦思晴、黄婉欣、何孟山、郭柏言、陈许莹、罗雪妍、侯嘉欣、赖奇焕。另外由香港小姐评委会评分选出嘅有邝美璇、张盈月、谢嘉怡、袁飞燕以及谢欣玲。大热门之一嘅 Rosita 众望所归晋级，不过佢话心情好复杂。一方面我会觉得自己入到围好幸运啦，另一方面我会即系觉得有啲遗憾啦，因为我哋又梗系俾人包咗啦。其实因为疫情我哋好多时候可能分咗组咁样啦，咁我哋会同 Kelly 啊、Sonia 佢哋一组。Rosita 早前在节目上说自己没有拍过拖，条件这么好有什么可能啊？因为我本身一直都是、一路升上去读 Master 啦，读书的时间可能比较多一点，还有我们那个学系比较少男仔。问到哪位男艺人是 Rosita 的理想型，他就说是之前直播的拍档余德成，还赞他很幽默。而 Ivy 成为最后一位宣布的网民票选最喜爱10强佳丽，她说很紧张，亦担心之前有关她吸烟的报道会影响结果，怕影响到大家即支持我的人对我的看法。不过我将来会改进，所以我觉得 OK， 大家会见到我的改变的。现在开始戒烟，因为我没有吃开烟的习惯，所以我觉得这个、对于我来说不是太大的难题来。